这血燕火候差了点儿，明儿换批更好的。小姐，天塌了！老爷刚上朝就被大理寺的活阎王给扣下了。慌什么？天塌下来有我叶家的金库顶着。说什么罪名？说是工部修皇家祭坛，账面亏空了整整10万两。御史台那帮人一口咬定是老爷拨的款，定他个贪污大罪。10万两也太看不起我爹了！我叶家名下商铺的月流水都不止这个数。去，拿上我的算盘，去大理寺要人。是，奴婢这就去请镇海神针。叶尚书，10万两官银不翼而飞，铁证如山，你今日休想抵赖！真不是我干的呀！户部只负责拨款，采买花钱的全是工部那帮孙子。吵够了吗？工部账册第3页，采购青砖耗资2万两。赵侍郎，是也不是？是的，霍大人。但户部存底的市价单显示，上月青砖暴跌，同等数量最多只需8000两。这或许是运费昂贵，微臣运费在第7页已单独报销5000两，剩下的7000两是被你吃进肚子里了吗？没有任何严刑拷打，没有任何情绪起伏。他居然在刚才一炷香的喧闹时间里，仅凭大脑就完成了工部与户部2本厚重账册的交叉数据比对。我冤枉！大胆罪官，还不从实招来！工部账本造假37处，亏空10万两，将赵侍郎收押诏狱，立刻查抄家产。霍大人，您真乃青天大老爷呀！我叶家的清白全靠您保住了。叶尚书言重，下官只是秉公办案。另外，您的手上有吃剩的猪油。小姐，您发什么呆呢？咱们快带老爷回家跨火盆去晦气吧。金菊，你看到没有？脑子堪比神明，情绪极其稳定，还没有不良嗜好，这简直是绝世优质资产啊！小姐，您在说什么天书？什么资产？意思是本小姐要全资收购他。这男人，我投定了。太险了！大理寺那地方邪门，霍彦慈简直是个活阎王，千万别惹他。爹，这叫风险与收益并存，只要投得准，回报率100倍起步。收购大理寺卿可行性报告，你疯了！惹他连本带利赔光。他无父无母，情绪稳定，智商顶配，只要我投中，他赚的全归咱家。小姐说的对，霍大人这极品，京城独一份，稳赚不赔。胡闹，简直胡闹！那可是六亲不认的霍彦慈，你这是往刀口上撞。最高端的猎手往往以猎物姿态出现，您就等着数红利吧。霍大人早，听闻您通宵查案，我特意送来聚仙楼的招牌菜。叶小姐，本官从不收贿辘辘，带着你的东西，请回。这不是贿赂，是前期风险投资，资金后勤我全包，稳赚不赔。大人，这投资太香了，好像是金牌烤鸭，还热乎着呢。荒谬！大理寺不是商铺，本官不接受兼并。来人，送客。叶小姐胆子真大，上一个这么说话的，坟头草2尺高了。金堂小哥，你们大人平时有什么忌口？投资总得投其所好嘛。大人从不吃甜，偏爱清淡，最恨香菜，闻到就反胃。记下，拒收甜性资产，排斥香菜，
饮食风控等级高级。好兄弟，以后大理寺的情报就靠你了，本老板亏待不了你。好嘞，大人每天喝几口水，叹几次气，我都给您记着。小姐，霍大人态度这么冷硬，咱们第一笔投资是不是黄了？慌什么？这是优质资产的反收购防御。明天咱们继续加仓。霍大人，这是小女收集的梅花雪水，特意为您烹了清茶。大理寺重地，闲人退避，本官不喝来历不明的水。大人，这是如霜的一片冰心，怎会来历不明呢？出去。孟小姐，为主废的血水一生重喘毒素，你想毒害朝廷命渊吗？叶嘉禾，你这满身铜臭的俗人，懂什么风雅？花雅能当饭吃，大冷天穿单衣，冻病了还得浪费太医院的药材。不可理喻！霍大人清风霁月，怎能容你这般嗜好女子在此聒噪？金菊，算账。好嘞，小姐。回小姐，他耽误大人1刻钟，得何14清俸禄，欠衙门200文，办公损耗费。你们主仆简直是钻进钱窑里的疯子！金菊妹妹，多算点儿，咱们衙门昨日买新卷宗，账面上还差些银子呢。有道理，加上大人的精神补偿费，凑个整，8两银子。你们有辱斯文，有辱斯文！霍大人，您看他们……惊堂，把这有风险的茶退了，顺便结清那半两银子的账单。叶小姐今日来，又是为了谈兼并大理寺的生意。不谈兼并，谈资产维护。大人尝尝这护肝汤，咱们慢慢聊。大人，屋顶漏水好几天了，户部那边说过库吃紧，没钱拨给咱们修缮。拿几个木盆接住，案卷绝不可受潮。是。叶嘉禾，衙门重地，你善待工匠闯入，该当何罪？这叫定向捐助，卷宗若毁，重修成本极高。我在保护大齐的法治资产。荒唐！朝廷衙门岂容商贾私改？立刻让他们下来！回大人，重抄卷宗费50两，修屋顶才10两，这是稳赚的买卖。大人，咱们后堂快被淹了，叶小姐这是雪中送炭啊，您就从了吧。仅此一次，若碰坏衙门物件，本官拿你试问。大人放心，施工队还附赠了防潮地砖和暖炉，保准您的办公环境升级为佳等。大人，丑时了，熬夜会导致记忆力衰退，威胁我的核心资产安全。喝汤。你天天往大理寺跑，
就不怕流言蜚语毁了你的名声？名声能变现吗？我看中的项目，就算是榜，也得做成标杆。怎么样？没放糖没香菜，符合大人的标准吗？尚可。大喜事！大人说尚可，大人的底线被你家小姐彻底击穿了。今夜投资对象抗拒心理下降30%，项目前景一片大好。账目隐蔽，资金流向了御史大夫孟家。本官今夜亲自去京郊粮仓查底账。不行，孟家老狐狸绝不会坐以待毙，我不允许我的核心资产单刀赴妹。放心，大理寺办案自有章法，你留在城中，切勿打草惊蛇。大人，有埋伏，门被锁死了，他们泼了猛火油。闭气，跟我进地下冰窖，留在这里必死无疑。完了，门卡死了，推不开。我们没被烧死，要被活活冻死了。闭嘴，保存体力。大火会引来巡防营，半个时辰内必到。霍大人，若本官折在这里，他定要骂我是一笔赔钱的烂账吧？小姐不好了，京郊粮仓走水，火光冲天，霍大人还在里面。贝玛，敢动我的绝品资产，我看他们是活腻了。拿我爹令牌调水龙车，今晚就算用银子砸，我也要把路砸开。叶小姐，火势太大，有坍塌风险，下官不敢派人进去。废物，滚开！金局带死士给我把废墟砸开，找到人赏金1000两。我也死！你敢死试试？我的全部身家都砸你身上了！你要是敢破产，我追到阎王殿也要扒了你的皮底债！天帝都死了20多年了，本官命硬，死不了，让你担心了。叶小姐真是活菩萨，我还以为再也见不到金菊妹妹了。出息！快滚出去，别耽误我家小姐和霍大人升温。查到了，孟家的钱通过城南3家地下潜龙庄，全洗成了没印记的散银。把钱庄的院票底单拿来，证据链彻底闭环了。大人，这次一定要让那姓孟的老贼永不翻身，差点把咱们活活冻死在冰窖里。敢动我全资投入的项目，我让他孟家连底裤都赔穿。先把汤喝了，好好养着。好，都听叶老板的。皇上明鉴啊，老臣一生清廉。
那粮仓失火，分明是火焰祠监守自盗，企图毁尸灭迹。霍大人受小人蒙蔽，求皇上替我父亲做主，还孟家一个清白啊！臣弹劾御史孟德贪墨赈灾款，放火谋杀朝廷命官，罪不容诛。你血口喷人！老臣家中连件像样的古董都没有，两袖清风如何贪墨？皇上，臣女叶家和有本要奏。叶家和，金銮殿岂容你一个浑身铜臭的商贾女子撒野？商贾怎么了？商贾能算出你家上个月在城西全款买的5进大宅，你拿西北丰富的钱吗？那是老臣远房亲戚的借款，与官银无关。这是城南3家钱庄的汇票底单，你化整为零，分批将10万两官银转入你名下。3名钱庄掌柜已在诏狱全部招供。孟大人，这笔死账你赖不掉了。大胆孟德，竟敢贪墨救命的赈灾粮款，御林军给朕拿下，褫夺官府！这不是真的，我父亲是清官，我是京城第一才女。金菊，给他算算，贪墨10万两，按大齐律例该怎么罚？回小姐，贪墨超10万两，抄没全部家产，直系亲属流放3000里，永不录用。孟小姐，流放路上风雪大，正好适合您慢慢吟诗作对，真是好生风呀！谢皇上。大人，这张公文您盯了1个时辰了，是能看出朵花来吗？多嘴，去把户部上月的卷宗全部搬来，本官要重新核对。上月卷宗叶姑家早帮您理清了，连首字母都编好号了，根本没得核啊。他这几日到底在忙什么？回大人，听说叶尚书怕叶小姐太倒贴掉价，把她禁足在府里对账呢，连门都不让出。备车。啊，大人，这大雪天的去哪儿啊？去户部尚书府查账。祖宗，你们可算把大人的魂给彻底勾掉了。他今天对着空桌子发了3次呆。急什么？我家老爷说了，上赶着的买卖不值钱，必须得晾一晾它。这是我私房钱，求叶老板赶紧来收网吧！大理寺的低气压快把我冻死了。放心，我家小姐亲自操盘的投资，绝对烂尾不了。金菊死哪儿去了？大理寺还没动静，这绝品资产怎么一点都不积极主动？叶老板的投资是打算半途而废了吗？霍大人，你怎么进来的？我爹不是下令大理寺的苍蝇都不许放进来吗？本官带了大理寺的最高级别通关文牒，叶尚书拦不住。那大人今日强行登门，有何贵干？我这1秒钟几10两上下，没空闲聊。来鬼搅本月的红利，顺便向叶老板述职。这是陈孟家被抄没的最繁华的旺铺地契，陛下赏给你的，你给我干嘛？既然我是叶老板全资控股的资产，我的产出自然全归你。你这是在向我上交私房钱？这些不够吗？若叶老板觉得亏本，把本官整个人也算上，如何？
霍彦慈，商场无戏言，你要是敢把自己抵押给我，这辈子都别想赎身。求之不得，微臣全凭叶老板处置，绝不赎身。霍彦慈，你个活阎王，把你的爪子从我闺女腰上拿开！岳父大人息怒，晚辈今日登门，是来向嘉禾交底的。谁是你岳父？少攀亲戚！你个满肚子坏水的阎王，居然敢来攻我家水灵灵的白菜！晚辈已将全部身家、地契及私印交与嘉禾全权打理，明日一早，晚辈便去御前请旨赐婚。造孽呀！我叶家辛辛苦攒的金库，这是要连本带利被你骗光了！造孽呀！你胆子够大的，连我爹都敢直接叫板，不怕他明天在朝堂上参你一本？不怕，只要叶老板不撤资，天塌下来，本官也顶得住。哈哈哈哈哈！霍爱卿，这次查处孟家贪腐大案，你大义灭亲，立下首功。说吧，想要什么赏赐，朕绝不吝啬。臣不要加官进官，也不求金银百宝，臣只求陛下一道赐婚圣旨。哦，哪家的千金竟让咱们大理寺这座万年不化的冰山动了凡情？霍大人，你这笔账本，小姐帮你平了。户部尚书之女叶嘉禾。哈哈哈！原来是叶尚书家那个钻进钱眼里的丫头，你俩一个算账，一个断案，倒是绝配，朕准了！哈哈。微臣叩谢陛下隆恩。大人，成了！陛下真给您赐婚了。传令下去，把大理寺库房里属于本官的私产全部清点装箱。明日随本官去尚书府下聘。得嘞，小的这就去准备，一定要让叶老板风风光光的收购咱们大理寺。收购大理寺？等等我啊，大人！怎么回事？谁家讨债讨到户部尚书头上了？去拿扫来！帚爹，怕不是来要债的，是来抢劫的吧？叶老爷，叶小姐，大喜呀！我们家大人来送年终分红了！来送年终分红了！往里走，往里走！哪有这么大箱子？哎呀，这多少聘礼？120台！快看，快看！这儿！哇！快看！霍大人今日好幸运！霍大人，您这摆的什么阵势？我户部最近没欠大理寺的钱吧？岳父大人，晚辈今日是来账交全部底牌的。造孽啊！微臣从小孑然一身，不懂情爱，但叶老板既已强势注资，便不能中途撤股。这是我的全部身家。霍大人，你连私印都交了，就不怕我卷款跑路，让你人财两空吗？这是微臣的全部身家。不知今日核算，这笔投资的回报率，夫人可还满意？勉强及格吧。以后大理寺的账本和霍大人你，本小姐全资包圆了。荣幸之至。成了，成了！这个阎王，这个白菜，哎呀，算了算了。臭小子，
算你账算得明白，没白下我闺女砸胆的这天大的本钱。这季度大理寺账房又遭错了一笔。上次金陵宫孟家抄没的望破流水还没入账，霍言辞那边俸禄出单倒是按时归档了。夫人，今日休休，公账看完了，是否该理理微臣的死账了？霍大人，这可是咱们成婚后第1季度的财报。小姐在撒娇。财报哪有为夫好看？夫人冷落微臣整整1个时辰了。你这人怎么成婚后越来越粘人了？微臣是夫人的私有资产，自然要时刻黏着老板，以防被抛售。霍言辞，你这份被我记入永久固定资产清单了，不存在抛售选项。哎，金菊妹妹，这是我上月攒的2两私房钱，全数上交。2两？上个月不是2两3钱吗？算你懂事，本姑娘替你投进商会的钱庄，年底给你吃红利。哎呦，疼！金菊妹妹下手真狠啊！少套近乎，我家小姐说了，没看到3倍收益前休想拉手。3倍就3倍，我这私房钱每个月都交，早晚攒够。账目乱成这样，你们脖子上的脑袋是不想要了吗？大人恕罪啊！这盐税错综复杂，下官等实在理不清这其中的亏空啊！夫君息怒，气大伤肝，折损了身子，我这投资可是要贬值的。夫人怎么亲自端来了？这些粗活让下人做就好。金菊，算盘伺候。眼影折色不对，第7页的火耗多算了3厘，差额全被挪用了。听见夫人的话了，按这个方向去查，查不清楚提头来见，滚出去！夫人这颗脑袋真是微臣此生挖到最大的宝藏。那是自然，我叶家河看中的项目，绝对是全天下回报率最高的。